好，这也在拍了。来聊一些大家可以听的东西哦。喂！等一下，哎，他跟我家走上，等一下，红袋子，怎么可能？反正我好看。我觉得这次比较团结。我刚刚很简单，我们就是很真。因为这次我们是完全不知道所有的流程的。来之前我还真的充满期待，晚上还有稍微失眠了一下，好像真的变成很好的朋友的那种感觉。我们5个人，怎么可以这么合啊？我觉得我们这个团，第一个就是不会抢功劳，很想跟老天爷说谢谢你让我认识其他4位，谢谢。其实跟他们一起，不管是游戏还是节目，我都觉得好赞。来，今天我们就请他说第2季哦。不要假装，因为我们还是2天1夜，还是会住，所以基本的那些东西啊、盥洗用具啊什么的，是一定要准备啦。那虽然当然饭店它自己会有一些自己提供的部分，住饭店，对，饭店啦，他们从现在还是点，从现在还是点，不知道会不会真的开始大变特别？我先讲哦，他如果跟我们说饭店，就到最后说，然后这些牙刷、毛巾是违合约的话，我就没有应该说，这上面我讲说有的一定会有，我讲说有的一定会有，不会骗你们。我直接问大家，最激烈的还是水上运动？我知道在玩什么了，你该玩那个什么？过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好想听哦！那谁不会游泳？不会，我不知道算不算会有。我只会仰视，我只会仰视啦。不会换气就算不会。你不会换气，放屁啦！我偶尔会换气啊，但我不会。那个风水师有算过，我说我这个耳朵我不能去深海，我的那个叫什么？耳膜，不是算命师，他是算命师算的。哦，你克他是耳朵不能去海跟你克，你克海。对，海克他啦，克海太厉害了吧？克海，你去海的干掉。没有，他是说他这个人命格去玩比较容易出事。摩西开海了。第2季交给大家，加油！早安，我是第1个吗？第1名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其他人在干嘛？睡觉是不是？这次有没有不太一样？跟上次带的东西？对，上次也是1卡而已，这次好像再更清凉一点了，因为这次的吊嘎比较细节一点，这么无聊。隐约知道会去一些比较荒野地带的地方，我不知道哈，我不知道。所以想说会不会真的，该不会有些人真的住不到正常的房间吧？安静，重点还是要让你们玩得开心啊！好，我就记住你这一刻这句话、这段话、这张脸哦。没有，我是跟09，希望待会可以跟他同房啦。今天是真的，你今天很夏天的吊嘎哇，跟你 PK 一下，跟你 PK 一下。早安！哎呦，依然很大方啊！早安！一起来，是不是？对呀。我想问一个问题，哇，09为什么这次带这么大的行李箱？里面有很多的公仔。没有，因为我们今天说好2个一起带大行李箱，要有伴。因为今天丁宁我们要带很多套不同的衣服。你来拍 MV 哦。今天来拍 MV 啊！我有带一个就是 MV 用的帽子。跟大
大家讲，我现在是回光返照哦。怎么了？没睡觉？他已经很久没睡觉精神了。很好。对不对？对啊，2个小时哦。我现在聊什么？没有聊说这次的企划，因为都没有跟我们说，我们有什么在猜要干嘛。我跟你讲，其中必有诈。因为他们前面不是有跟我们讲说，今天不要特别带什么零食嘛。对。因为我们都有准备很多，不要带。我觉得他们一定有问题，所以我带一堆零食。真的？叛逆啊！我就打反逻辑，我不知道他根本不给我食物啊，对，叫你去采集，有没有？上山采集，有没有？打猎什么的。那我们等一下差不多就要出发了。2020我们都要开开心心的。好，哇！5星级饭店，5星 W Hotel， 走，6绝对是冷气的，好，正确到出发 ，Go！他这次会不会有什么又有那个什么顺序？你还记得上次什么？对，谁先什么的那个？对，我们就一起上。你觉得狐狸哥讲的那是真的吗？应该是真的啦。然后为什么要严肃？你看你脸，等一下，你情绪很怪，没有，我的准备的东西会很多嘛，当然我会比较沉重一点，但你们就是主要让你们要开心，对，我想让你我信，你是相信啊？他好像很真诚，对，很真诚。如果他骗我们，我们大概就以后叫他上拉门沙。我有点黑吗？我只在乎这个。先说今天韦静声音真的很不顺，大家体谅他，因为他肠胃发炎。我会真的对，你去看了吗？我也真的，我看了，我真的就看了。所以他今天是不能走山路，因为他会拉出来。没有，我的肠胃发炎不是拉屎的那种，是纯粹是胃痛。好了，不要再逞强啦。好了，我真的很累。太经历了，小赖一直想利用我身体为样，然后躲过一些今天的流程。今天在发廊中说，你给我说肚子痛。我们要猪肉蛋堡吗？麦当劳，猪肉蛋堡。谢谢。我也要猪肉蛋堡。耶。你要手背，我想吃舒芙蕾。你不能。哎，我先跟你们说哦，我先上车的哦，房间我自己选，我一个人睡哦，今天。哎，没有，今天是说先上车的最后休。没有啊，我们今天玩游戏不是最后上车睡路边。没有，这个规则我定了。有没有可能根本没有房间？所以哪一间是我们的？哎，我现在只有绝望而已。好想问他！应该不至于吧？哎，他脸！Oh my god！ Let's go！ 来喽，睡觉喽！星级饭店来喽！刚刚看到在隐约有看到海蓝，很美，对，看到海蓝，应该没有比你们吧？如果你说你在我们这个时间，跑到海边去，应该也是蛮放松的。晒鱼干是太松了，太松了吧？对了，那我们今天跟姐都讲对不对？4个叉叉嘛，对不对？有4个叉叉，
四个叉叉。这次的行程有4个叉叉。叉叉叉叉叉叉。什么字有4个叉叉？寡杯杯。希腊是不是？希腊又回去那个一样什么地方，字有4个叉叉？没有啊，博尔啊。高雄博二，博尔吗？博尔的博有4个叉叉。你们常用那个字，怎么可能？我们怎么会用这个字？这字很难。常用4个叉叉的我保证常用。哎，这次的行程就是4个叉叉。爽。我先给你一个拥抱我。后来偷看了，是叉叉。放手啊！直接先开酒了啦。第二次做了，这是第3次了，见面会了，好，见面会第2次了，我学聪明了，之前我坐这个位置，这边游览车坐后面很难睡觉，哎呦，经验，太死了。他刚刚也是来坐后面，后来就搬到旁边了，所以这个位置很棒。谁上啊？你听到家暴？这个位置很棒。谁上啊？你听到家暴？你是他们嘞？等一下到餐厅。耶！等一下到餐厅。希望没有什么吃饭任务。应该有吧？有吃饭任务吗？没有，好好吃饭就好。真的可以好好吃饭。哦，吃饭喽！豪华餐厅来喽！我来。啊，在哪里？加温屌丝送。不要皮夹，手机拿回重。没有。我来。啊，在哪里？吓一吓人。还没，哎，准备了。还没，哎，准备了。哎呦！慢了一拍。是哦，哎呀，慢慢等一下。耶，吃饭喽！去哪里呀？然后我们走到这边，他们就把游览车开走。哎我会爆抽哎！失速列车有看过失速列车吗？哇！哎，很翘哎！好美哦！哇！五位内用。Oh my， 干嘛啦？不要对我这么好！不要对我这么好！不是啦，这到底是有什么阴谋啊？我跟你讲，对我们那么好，突然就觉得很恐怖。对。是不是？我们有没有说
爽？有没有人街头卖艺赚钱吗？我们是不是有先问你们要喝什么饮料？有何居心？请你照你饮料的顺序去把它做上去。等一下，到底有什么阴谋啊？还是这是这2天的唯一一餐？猪要宰，你这样说大会员说大会平常对我们有多差？猪要宰之前，他担心什么？猪要宰你这样说大会员说大会平常对我们有多差？没事，吃饭了。真的很爽哎。对啊。我们玩狼山后一次就是会对什么事情都来，就是我来确认一下是不是开始上车就是吃早餐，然后就睡觉，睡觉完下来又继续吃，那是要吗？吃饱睡，睡饱吃，就是这次的主题，好不好？10块钱。他带超多那个保健食，我等下很需要。我等下卖你们。好吧，10块钱。啊？怎么啦？怎样？很好吃。来，真的正常。来，谢。我觉得会不会是先吃的有任务？我吃薯条，吃薯条那无所谓了。先吃的有任务好，还是先吃到哪一样东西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他要我们吃这么大餐，就代表大会因为耗了很多力气。常常我刚才喝那么多水，就是故意要我们吃到饱玩这个游戏，我就知道。一桌假的。好，大家帮我面向这里好不好？这个摆着哦。哎呦，加爆料！回家睡觉喽。那就来正式了。今天我们是2天1夜，对，还是会有住的环节。对，但这一次呢，我们会要先玩一个小游戏，简单的小游戏，然后来决定谁要跟谁睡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先移动到好，出发！好，去玩它 ，Let's go。过了班长。别动！我每天有1颗哦。啊，有吗？只有2颗而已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玩一个小游戏，非常的简单。OK，就是呢，矿泉水放在篮球上面，放在地上这样弹一下，然后接到这个矿泉水，喝到指定的标线。一个人呢最多有5次机会，时间最短的就是第1名。哪有这种事啊？太难了，太难了啦！好，我先。老岁，好加油啊！帮他开瓶水啊！老岁，好。我们不能讲，害到自己。就这样吗？没有，要盖起来啦。要盖起来吗？没有盖，没有盖，没有盖。来，等一下，是这样子玩的吗？好，开始了。这样，现在就计时了吗？对，已经5秒了。5秒了。成功！你太顺了吧！好帅的耶！在哪里喽？
Oh my god！ 没有喝过这么到了吗？到了吗？你好会喝，没有喝过。小时候我刚不要喝那么多水，好就是多要我吃到饱，打完这个游戏我就知道。想发了，我就知道。看蛮快的，好饱哦！哇，1瓶就成功了吗？对啊，1瓶就成功了。好，来，我来。够了。我好饱啊！27秒，加油！开始。哎，开始。哎，开始。哎，加油！哎，超快哎！这当叫很容易这样子啊？他怎么以后怎么那么深啊？ Calm down， 太快了12秒。怎么可能？谁啊？对啊，这样子应该让我重来吧？可是我再喝，可以再重来一次机会就是要喝，没关系，2瓶的水，他们2个，有他们2个，没关系，对，我们先看他们这样子，对，可是第1名有你，我先问你，第1名跟第2名有他吗？那我要重来，你认真，你要再再一次。先讲，如果重来，你第一次倒了，就倒了哦。好，你这是1分钟就1分钟哦。OK，零酒多大哥？你确定？喝爆哎！好了，皮蛋 Go， 好来，开始，加油！开始。加油！你的对面，没有喝过这么好喝的水，太好喝了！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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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没。天气很热，我们要多。不是，因为他太有气了。哎，你超过27秒了。哎，为什么你们都接得住啊？厉害耶！哎呦，好强哦！好，多3秒，就为了4秒，可以了，才比刚刚，等一下他们2个人，等下，才比刚刚快4秒。你知道什么？因为你中间停太久了。气太多了，我刚整个你要快4秒，你刚看我才玩了1次。算了，下一位，苦了，那我来啦。加油了，阿赖！苦了，那我来啦。加油了，阿赖！阿赖加油！加油！哎，我来，阿赖应该是，可是很会吞的那个顺序。不是，他很会吞，他很会吞。开始，等一下，重来。开始。开始。不是，他这样下去都不用喝了，机会了。我跟你讲，5件事情就需要一个拖油饼。已经开始了，在干嘛？开始。啊，重来啦，连续的，拉扯了。下来，耶！规则非常清楚。没有，没水。暂停一下，等一下，重来啦！好，给他扣5秒，给他扣5秒，给你扣5秒啊，继续啊！没有时间在等你了啦，时间不等人呐！时间不等人呐！哇塞！哎，他那个翻368。几秒来？12秒，然后扣5秒。12秒 OK 了，不是，他这个已经啊，那就我去了。我跟你们讲，我刚刚在观察你们，我找到这个游戏的诀窍了。来，这边。这个游戏的诀窍就是让那个水在空中，就是让那个水在空中。你要等我，你要接，你先拿好，你先拿好。你要再接，等一下，我是准备。来喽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准，等一下，你先站好，让你好紧身啊！太紧了吧！计时开始。No！ 还没。哎，他这招很高招哎。 No！ 还再一口。
可以。哎，我闹，也是12秒，好饱。确实，我要确实一次。来，微信。我都已经试给你看2次，你好选。来，围巾压轴。等一下，来喽，来。你觉得你会几秒？我第1名。第1名。少于12秒。好，计时开始。你有没有在喝？有没有在喝？没有。线呢？还超过一点。啊，过了。好，多少？16秒。可以了。我这么慢。哎，我可以再确实一次吗 ？Oh my god！ 上诉。哎，我要上诉一次。先讲好。好。那如果你高于刚刚的怎么办？我就算高的。好，就只有这样。没有，他已经最高了啊！就这样，就只有这样子。如果你对啊，晚上大请客。晚上大请客。不要，因为他请客都没有真的请客。屁啦，有好吧？他现在还欠我们超多，他现在还欠我们好多的。慢我在说就在镜头那边再跟狐狸接尾一次。不要，什么？就惩罚狐狸。对啊，计时开始，接不到的啦。耶 ，no。计时开始，接不到的啦。耶 ，no。娄俊硕脸绿掉，娄俊硕尴尬，娄俊硕傻眼。哎，你这么低啊！10秒。娄俊硕要不要再一次？可以吗？可以，我觉得。哎，那我要拿东西出来顶吗？哎，我也要再一次，等一下。哎，我也要再一次，等一下。有了，一人下我变最后一名。不行啊！不是，哎，我未发言。等一下，我要先讲，这应该是我就勇敢的说我要做第一个的 bonus。你的 bonus 刚刚那一段已经包过了哦。你要包什么？我发现这游戏的诀窍。发现了，对，就是你把它弹得超大力，然后让它在空中全部把它用喷完，你只要接住它，游戏就结束。真的假的？啊，那等下，那你要接住它，因为你喝不下去了，你只能这样赌。不然我待会如果没有比刚刚还差，我直接下去。好，一句话。好不好？一句话好。不然我待会如果没有比刚刚还差，我直接下去。好，一句话。好不好？一句话好。好。来哦！开始，卖水，我要完了。没有时间卖水，我要完了。哎，他刚刚有故意甩一个大力的，然后下去。23秒可以了。再来，还不够，正面。好了，应该过了。他其实喝的很过了，还没。一口。有。哎，15秒，我慢。等一下，你刚刚玩多少？16。那你要再玩一次，如果没有超过16秒就下海。超过16秒，因为你是第3次才下海，我是第2次，应该还不用吧？你10、12、12、15、16啊，我最后一名。好，真的是哦。不是我们是有多爱玩这个游戏，不知道。赢了有什么？第2 round 才有知道怎么玩。大哥，为什么他有优待？我会发言。我会发言。开始。哇，可以。开始。哇，可以。这个好。等一下，你有没有在喝？有了，过了。9秒。所以我追烂。27秒的23秒。哎，才比刚刚快4秒，我喝了3遍，然后还是最烂的。第4次，好，不要再玩了。第4次你要什么 bonus？还再次我不要，我胃好胀，我愿意直接接受第5名的惩罚 ，OK， 好不好？谁告诉我？我的天哪，太好玩了吧！这游戏很好玩，好撑。好，那恭喜第1名是韦静。 Oh my god， 好莫名其妙。太扯了，这个好像也没有什么差别，是吗？好像是不是也还好？你可不可以找一点？好，那你可以跟我也还好，因为第1名的人呢，可以由他来配房间。也太为难我了吧！哎，太棒了，幸好不是第1名。那首先呢，那我们总共有3个房间。你说都是在同一个地方的。 Oh my god！ 怎样了？ Oh my god！
一次。好，这个有这个哦，有这个哦，有一季有 No Me 哦，还有一个我傻眼。那风城这次有带什么不太一样的东西吗？我跟你讲，这次我重点我要哪一个？我先讲一个，我有想到最关键，我什么都不会忘记带了这个。我 get 到了吗？带了这个我 get 到了吗？耳塞，耳塞，就是耳塞！我告诉你，天哪！我前天某某购物直接24小时到货。今天我是准备跟09同房了，但是我想说，我耳塞没准备好，不然隔天我太累了，好恐怖哦！ Oh my god！ 因为上次我们其实真的很累，累到被他拱一个我们跟对不着，对我完全睡不着了啊！这睡好痛苦，所以想说这次一定要隔绝这个打呼的这件事情。回敬耳塞组合哦。 Oh my god! Oh my god! 爽翻天！什么？哎，等一下，我真的很有，可不可以不要我来分啊？好，我先给你们看，有世界极致奢华双人房。哇塞！好，这个2人哦，这是2人。哎，国际尊荣独享单人房。等下，哎，还有一个，来，超级无敌海景双人房。哇，听起来其实221耶，这是221耶。其实老实讲，我觉得听起来都有床睡，其实还不错，还行。我觉得房型可能前面那个可能是骗人。对，我觉得那些什么世界不要想太多了。没有可能我觉得有一个单人房一定是给一个人，对，对啊，当然啦，就大家都舒服，大家都舒服。哎，其实给我啊其实单人房都没差。单人房给我，好，不然因为真的大家也蛮累的，那单人房我是不是就得承受？对啊，合理吗？等下通过了拍手。你怎么了？你想要？你是不是想要单人房？你想要做效果双人房，我就给你个双人房。哎，等一下，世界奢华，你们让他自己讲。我刚刚晚上读到。好，那你们睡。好，世界不是你们跟他睡，我自己睡。你可以爬过去他的单人房。好，支持09。好啦，那就单人房就给09，独享。是国际的耶，国际啊！我这读国际，真的。我高中读国际，国际高中，国际高中。没有，其实因为我跟你讲，他现在这些房型都只有文字。对，他这个生性多东西是怎么讲？说明他这个无敌海景双人房，就是在你这边搭一个帐篷，海景，哎，不要闹哦！一望无际的海景。哇，超！哎，你这样讲，我突然很想把单人房我说怎么办？你不要闹哦！应该都是好像有可能都是饭店吧？但我还是想相信狐狸哥，我想相信贵单位，好不好？好，而且一个人睡了。好了，你就选小赖让皮蛋豆腐组成的，皮蛋豆腐有，对啊。可是09很大方哦。哎呦，等一下啦！好，不然真的由上天决定，好不好？好。转水平。好了，究竟是娄俊做收者还是赖燕君会跟我一起超级无敌海景双人房 ，Oh my god，Oh my god，交给水平，交给水平 ，Let's go！你看他的表情，皮蛋豆腐，皮蛋豆腐，皮蛋豆腐，极致什么？开心，你有看他的表情吗？很开心，看到了。我也很凶的。啊，没事啦，没事啦。是啦。好，那都分好了吗？分好了。那我们出发了。哎！
目前为止满意吗？哎呦，好像很满意啊。世外桃源呢？有4个叉吗？有。你看那什么？帐篷。领导，我们要下车了。开玩笑，我们09他瞬间觉得不爽。啊？没有啊，应该不会啊，这里应该不是我们要住的地方。会推理？为什么？是这里吗？那如果是的话，应该后面的房子吧。如果让我们住帐篷的话，你会怎样？失望。下重话了。这个就是要生个火。不要嘿这是狮子王。狮子王。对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来了，打猎了！每次出门都很失败。我要随时都拍它，看它的能量可以维持多久。我要风筝是精灵变的精灵变。这景真的很远。我跟你讲，我要走上去吗？执掌，我们是执掌，我怎么是执掌？等一下，你的 star 在哪里？我们是王。世纪极致奢华双人房。我们是不是走错啦？但我找不到路哎。我们冷静思考一下。你的外套看有没有海？不要这样啦！是那一尊吗？不要这种，可能是这里哦。好期待，我真的好期待哦！可是我们要怎么绕进去啊？我已经不知道我走到哪里了。所以哪一间是我们的、啊？哎，哦，我现在只有绝望而已。好想骂脏话！好想骂脏话！自己不用吧，我就有在短裤啊。有尝试，因为等下会有很多蚊虫。也是啦，直接换泳裤。不会有蚊虫的，但你去的都是很不会有蚊虫。不会有蚊虫。我跟你讲，我只要暗示你们一个字，有4个叉叉。没有，但你们也是要尽力的玩啦。当然。你不要在那边尽力的玩，不要就是没有爽的，因为太爽，那怕你们就是我做超多效果，我不知道我吗？好开心！不要相信，只要镜头还在的时候，我都没有办法相信这一切。没有，我们就是你们就拿得上玩太没有，我们就是做效果做到我们不爽的那一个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你们在青春的两边拍摄有不爽的地方，你们就殴打不语。好，所以是会让我们睡到饱的吗？应该不会，应该不会啦。这个没有走路走到爽啊。减肥减到爽，出来玩脸在垮下来，走路走到爽，走到爽。如果隔天下雨，你们就睡到爽。耶！拜托下雨，拍什么？这又不爽了，我不爽。干嘛？我不爽。下雨我一样在房间玩到你们很有效果。玩什么？零九跳舞一整天。我可以。如果下雨的话，OK 啊，09最近在跳舞啊，都跳舞。听说明天会下雨，看那个天气，最近天气没办法。星级饭店来了。睡醒哦。刚刚看到，隐隐约约有看到海啦，很美，看到海啦，应该我没有骗你们吧？海应该是就放松吧。如果你扯到放松，会不会讲太快？对啊，如果你说你在我们这个时间，跑到海边去，应该也是蛮放松的。晒鱼干之类的，太松了，太松了，对不对？高空弹跳 ，Go！ 大家应该也看到一些跳，飞机伞啊，有没有？刚刚路过有些飞机伞啊，我 OK 玩哦。你不用闪。刚才你跳嘛，你直接飞，直接飞。今天参加会很热死。对啊，我09都换短裤了，已经没有带防晒吧？蛮刚啊，可以擦一下，假的啦，差不多要擦一下了。全部都依靠你。我是觉得你们会带，我才不带的。没有人在擦防晒的啦。没有，我今天兴奋啊，不知道。不要骗人，太棒了！我真的没带到，我终于要成为最黑的一个。我不要变激动。
我没有跟罗仁水一样。很重。会啊。啊，真的假的？你们有没有在广场？Yes， 果然是违禁。哎，如果这次那个点击率有破多少，我们第3季有没有给一些要求？比如说个人飞机降还是那种，还是豪华餐？你开你们家的台。你家那台啊？好了，下次我约了。直升机啊什么的，直升机他没坐过来。对啊，那坐这里哪里可以坐直升机啊？直升机啊？你有机就可以坐啊，一般在上面那个。游艇，游山机，游艇很棒，有人晕船，游艇真的太不看是冬天爽，冬天有一点大，冬天那是冬天游艇也不错啊，游艇像牛来游艇趴，可以耶，按牛来跳水，可以耶。也有那种大的很美的有2楼、2、3楼的那种，然后有赌场，有游乐园，那是大的游轮耶，那不是艇。我们船在贫穷县市，我们对啊。哎，我很久没有跟你讲过，你知道吗？我只是个违禁，戴了耳塞。对，我想说我一个人1件就好了。你一个人1000。好了，你们走吧，不要打扰他。按赞、订阅、铃铛开了没？开了没？快点！头很晕。